原来拓跋兄弟竟是神帝使者，蜃楼城的5万百姓有救了！天下今日自得其所。段狂，你怎的被追得这么狼狈？断浪狂刀，柯兄。萧贵头，想走近点儿，看个清楚，直接跟姐姐说就是。陆兄，你总算是找到我了。趁着妖女还没醒，快去找段大哥。想要逃走吗？我就是起来活动活动筋骨。你们这些臭男人，不管俊的、丑的、大的、小的，全都是薄情寡义的坏东西。嗯？神木令。啊，原来你认得！见到神木令，那就是如同神帝亲临，还不跪下接驾？难道这小子是神帝使者？萧贵头，花样倒挺多。你从哪儿找来一块烂木头？以为姐姐会信吗？唉，我以亮明神帝使者的身份，竟还不自重。你这妖女好大的胆子啊！就你这德行，若神帝他老人家真的选你为使者，也是所托非人了。这又是什么？慢着，这可是神帝的密旨，随便乱瞧要被挖出眼珠的。你这妖女，可要想清楚了啊！有什么好稀罕的？不能让他看，得想个办法。小坏蛋，你在藏什么？药丸。神农丹药效猛烈，不可服用过勤。这是神帝用81种草药提炼的神丹，吃了可以助荣养颜、长生不老。美人姐姐，你尝尝呀。哦，这丹药真有你说的这般神奇？当然了，原本我想留着自己吃的，不过你我有缘，我便借花献佛，赠与姐姐了。那我现在就吃了它。现在就吃，一颗不留。立刻就吃。立刻就吃。这么好的神丹，你全吃了吧！不要！不得之气，这小子什么来历？姐姐当心！怎么回事？那丹药贯通了他的经脉，增加了神力，莫非是神农丹？这小子走火入魔了！
不好！小傻蛋，我可不能叫你就这么死了！你方才吃的可是神农丹？正是。自己差点爆体而亡，还想着救别人，你傻不傻？我不想让你我也绝不允许你就这么死了。神农丹蕴含大荒之阳真气，一次服下15粒。若压制不住他体内的霸道真气，3日内他必会爆体而亡。为今之计，只有荒兽灵珠与多种仙草灵果混合而成的丹药，再以我纯阴元气加以导引，方可治疗。这是哪儿？我怎么……你怎么了？你醒了。是你救了我。救命之恩，不知如何回报。那不如给我点水喝。啊？我说，有水喝吗？哦，你等着。武道之身进阶大成，自今日起，大荒又多了一个前途无量的年轻高手。你的全身经脉已被我打通，药力与真气相融，内力大增。真的吗？不要高兴得太早哦，
你的内力还无法运用自如，需修习适合功法，才能相得益彰。无论怎样，还是要多谢妖，多谢姐姐。哼，还不把水拿给我？哦，就来。武德相生相克，拥有武德之力者，可自行相辅相成，而对敌之时又无弱点可言，如神帝般，无可匹敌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怎么，我若有事，你要负责到底吗？你不是说不许我受伤吗？当时那种情况下，我对任何人都会这么说。真的吗？我……不逗你了。美人姐姐，你没事了？我本就没事。早知道你会闹得这么乌烟瘴气的，我就不替你议，让你再混上3天。啊，已经3天了。啊，这些人行色匆匆，是往哪里去？他们应该是游侠，跟你可是一伙的，也是去蜃楼城帮忙的。我瞧里面还有穿黑色衣服的，那不是水族的吗？哼，那都是本族叛徒，无家可归的孤魂野鬼。蜃楼城倒算是他们仅剩的一个去处，只不过都是些傻子，明知是火坑还要往里跳。你也要这么傻吗？你可知道蜃楼城已被数万水族兵士团团围困，几日之内就会破城。你赶过去便是自寻死路。不如你把神木令交与其他人，跟我一道回羽氏国去吧。神农前辈临终所托，我不能不去。拓跋野，你当姐姐真的稀罕你吗？你可别后悔，将来再见姐姐，可就没这么轻松了。哎，怎么说走就走啊？柯大侠怎么还没到啊？兄弟，耐心等等，过了这驿站就是蜃楼城。如今青帝归隐，神帝不见踪迹，我等游侠只有蜃楼城一个安乐之所。若是再被水妖霸占去，哎，哼！等柯大侠一到，哥们就随他冲进蜃楼城，把水妖杀个片甲不留。柯大侠没到，你柯爷爷到了。你欺人太甚！一个不留。孩儿们，快些！属下参见亚圣女。水族妖女。羽氏姐姐，别杀人！鼠辈！妹子，你的脾气还是这么大。柯大哥，大荒神印尽在此处，扫描这个2维码，姐姐带你看风景啊。这柯大侠是仗义出手，羽氏姐姐是不得已，没想
阻止这场争斗。拓跋野，别犯傻。雨师姐姐，一别10年，可兄风采依旧，可喜可贺。是你，可汉怀，还账的日子到了。